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我的频道。那今天的话呢，要跟大家介绍一种这个球，叫做 Kiss 球哦。那在介绍 Kiss 球之前呢，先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位YouTuber Charivari。那 Charivari 的话呢，我会把他的这个他的 channel 他的频道呢的连接贴在这个资讯栏。他有一系列非常多这个撞球教学方面的影片。OK。好，那首先呢，今天要跟大家带给大家 Kiss 球。那带给大家 Kiss 球之前呢，要先让大家有几个概念哦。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台面上面有这个一号跟二号，然后还有这个白色的母球。OK，所以呢，基本上你要把一号打进的话呢，你必须要把这个母球打到这个位置，然后呢，这个一号才有办法进嘛，所以呢，你必须要把母球打到这个位置哦。那第一个比较重要的概念是说，当你把母球打到这个位置之后呢，在这个母球没有下塞，然后也没有这个推杆或拉杆的情况之下呢，这个白球跑的路线呢是呈现90度角哦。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当你把这个白球从刚刚的这个位置打在这里，然后把一号打进袋之后呢，这个一号的这个跑的这个路线跟这个白球碰到之后跑的路线呢，在你没有下塞，也没有下旋转，也没有下推或拉的情况之下呢，它就会呈现这个90度角分离哦。OK，好，那这个的话呢，是一个这个垂直的一个分离的一个概念，这是一个你需要先具备的一个概念。OK，就是它会垂直的分离出去。OK，好，那当你打这个推杆或拉杆的时候呢，这个母球就会有不一样的反应哦。当你打推杆的时候呢，这个角度呢就会略小于这个90度角。当你打拉杆的时候呢，这个角度就会略大于这个90度角。这个蓝色的话呢，是当你打推杆的时候，然后呢，这个绿色的话，当你打拉杆的时候。OK，所以呢，这个是一个分离角上面的一个概念了。其实基本上，当你打推杆的时候，它会呈现一个弧度，打进之后呢，它会有一个像转弯的一个形状出来。当你打拉杆的时候呢，它也会跑出一个像一个拉这个弧度有弧度的这个曲线出来哦。那只有当你打这个不下塞不推杆不拉杆的时候呢，它才会直直的这个往这个垂直的方向跑。OK，好，那这个是一个比较重要的一个概念哦。所以这个90度呢，大家要先记得。OK，好。那在你有这个90度的这个概念之后，以及这个基本静态的概念之后呢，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是要来看怎么样叫做一个 kiss 的球。那 kiss 的球呢，像台面上，我要打一，然后母球呢去碰到一号球呢，再去碰到二号球，然后把二号球碰进。所以呢，按照这个先后顺序的话呢，你就会知道说，我们那二号有球要进的话呢，那它一定要从这个地方延伸一个一条静带线出来，对不对？那这个箭头的这个起始的点呢，就是这个母球最后要到的位置，对不对？就是这个位置，它的球心要到的位置，就是母球要到的位置。所以呢，基本上呢，这个我们要让这个母球碰到一号球之后呢，然后让它可以跑到这个位置。OK，所以呢，这个时候呢，你就必须去找出这条线到底在哪里，对不对？这条线到底在哪里？OK，好，大概是在这个位置哦。我为什么会这样子画？当那边也画出一个空格，因为这个画就是这个母球的半径，所以呢，我要去找到它，让它垂直的这个半径。所以呢，基本上我是应该是要让它可以垂直，对不对？按照我们不下塞，然后不旋转。不下塞、不旋转、不推也不拉的一个情况，这个时候这个角度才是垂直的角度，对不对？这个角度才是垂直的角度，对吧？垂直，这个角度才是垂直的角度。所以呢，我们就是要把母球呢从这个位置呢送到这个位置来，送到这个箭头笔的这个箭头头所顶到的位置。然后呢，把母球送到这里来，碰到之后呢，因为它是要碰到一号，然后要成90度角这个分离，然后它就会90度的分离到这个位置，然后呢，再把二号给碰进。OK，好，那这个的情况呢，是当你的母球刚刚讲了，你没有推，也没有拉，也没有下塞，它才会有办法走
垂直的一个分离角度出来。当你是打推或拉的时候呢，那你这个角度就必须做修正，对不对？当你是打推或拉的话，因为推会让这个母球呢稍微偏离这里。OK， 拉的话呢会让母球稍微偏离这里。所以呢这时候你就必须要去 做修正了。那这个也是这个 kiss 球比较困难的地方，就是在于说当你不小心打到推或不小心打到拉的时候呢，它这个角度就整个都跑掉了。所以呢最基本上来讲的话呢，我们一开始最刚开始练习的时候呢，就是想办法练习这个母球不要让它有推的效果，也不要让它有拉的效果，就让它直直的往前滚动就好了、哦、OK， 好，那我们接下来的话我们就实际看一下这个练习的一个情况、哦、OK， 那在看练习情况之前呢，我要先跟大家讲一下、哦、假设你今天打这个一号，然后呢母球呢碰到这个位置，假设是碰到这个方向来，那就是表示你是打太薄，对不对？这个厚薄的概念希望大家可以建立起来。假设你今天是打这里一个位置，然后它是碰到这里，碰到2号的右边，那就表示你打太厚，对不对？ OK， 那这个厚薄的话呢，就是等一下我们刚刚等一下会在练习的时候会看到。 OK，好，那这边的话呢大概就是 kiss 球的这个的介绍、哦、kiss 球 OK， 这个叫做 kiss 球。那在这边我这边稍微写一下，这叫做 kiss 球，这叫做 kiss 球 OK， 刚画的这个叫做 kiss 球。那跟这个可能大家会在这个有时候会听到说这个人家在介绍你在打这个组合球的时候也把它叫做 kiss 球。那基本上呢组合球的意思是打进母球之后母球去碰到1号。母球去碰到1号。然后呢 ,1 号呢再去碰到2号 ,OK。那这样子进的话叫做 kiss 球。但基本上这个叫做组合球，不叫做 kiss 球。这个是大概就是这个名称上面的一些误传了。那 kiss 球的话是我刚刚所讲的，先碰到1号，然后我们就要去拿2号。那打1接2的，打1又打到2呢，这个叫做1号去碰2号呢，这叫做组合球。OK， 好，那以上的话呢，大概是这个组合球跟 kiss 球的介绍。那组合球的话呢，之后还会再做一部影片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组合球。组合球是一个非常好的练习准度的一种练习方法。OK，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实际的打击情况。OK。OK， 好，那我们现在看到画面上这个是5号跟3号。那我现在要打5拿3哦，所以我现在正在比这个3号的进球点。然后呢把这个球杆呢移到这个5号这个半径的这个预估上的这个位置、哦、然后呢去找出这个我要击球的方向。 OK， 好，那像这个样子的话呢我们打到3号球的这个右边，对不对？所以呢就是打太厚了，所以呢这个是一个打太厚的一个例子。 OK， OK， 那刚刚那个是打太厚的一个例子，那现在呢我们就来找一个这个打太薄的例子哦。我一样是到5号球这个后面去找它的进球点，然后呢去预估了一下这个垂直3号的这个半径在大概的位置在哪里，然后呢这样就打太薄了，就表示我的3号球呢打得太薄了。 OK OK， 好，那现在呢我把这个5号球改成10号球，然后呢我们一样做这个找这个打进10号球的这个点哦，近带点，然后呢一直到延伸到这个3号球旁边的这个半径的这个垂直点，然后呢我们来准备来打3拿10。 OK， 好，那我正在预估，正在找这个半径的点到底在哪里，我稍微用手指去比了一下、哦、大概在这个位置。 OK， 好，就是我手指食指比的这个位置。好，然后要打3拿10。OK， 那这次就有成功了、哦、那就是这个的话呢就是这个 kiss 球、哦、好，那这个练习的话其实这基本上刚开始练习的话有时候会抓太薄，有时候会抓太厚，然后呢你可能有时候会刚好打进、哦、那就取决于你第一个是有没有把这个你那个目标球，比如说刚刚的这个10号
你没有把他这个点近代点 看准确，这是第一个。然后呢，再来的话呢，就是这个母球打到刚刚的这个三号球的这个半径点也要看准哦。所以呢，你也必须要看准两次。那基本上球杆是直的嘛，那你不能打到推，也不能打到拉，也不要打到下塞。那球杆是直的话，你就可以用球杆来当做这个这条线，对不对 ？OK， 就像我们刚刚所画的这个，基本上呢，我在这边稍微再讲解一次哦。基本上刚刚球杆在瞄准的位置就是这条线。这个是打进二号的位置，然后呢，黄色的话呢是这个，黄色的话呢是这个，黄色的话是这个位置要过来的位置，所以呢，基本上球杆刚刚所扮演的角色就是黄色这条线，对不对？然后呢，你会知道说我刚刚所说的它会垂直，所以呢，你要把这个母球打到这个位置来，所以呢，你必须要看准两次。第一次呢是这个二号的近代点，你球杆的杆头去比的位置，然后再来看准的话呢，是第二个是要你要看准这个点，这个就是你要瞄准的方向，对不对？所以基本上必须要看准这两次，这样这个二号球才会进。OK， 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个打进的例子。好，这次呢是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哦，我要拿打三拿九 ，OK。好，那这就是一个打三拿九。那这个的话在很多比赛常常都会看到，就是当你的这个纸球，你的这个9号或者是10号球或者是球非常靠近洞口的时候，很多选手会为了提前结束这一局的比赛，会先走一个打几拿九或打几拿十的一个状况出现。那这个就都是 kiss 球 ,OK。好，那我现在这边呢是拿一个打七拿一。那一样呢，我先用这个球杆的杆头去比这个一号近代的点，然后呢把它拉到这个七号旁边，然后把这个要碰到要瞄准的方向的这个点把它看清楚，然后打一七拿一哦。OK， 这个都是在距离比较近的时候会比较容易哦。OK， 然后这个都是没有这个都是没有下塞，也没有打推或拉。OK， 好，再打一次哦。打七拿一，一样先去比这个位置，然后呢再回来去拉到七号旁边，然后把那个点看清楚，然后呢打进。OK， 好，那以上的话呢就是今天的这个 kiss 球的一个讲解哦，希望你有对你这个在平常在玩的时候对你有帮助，你可以去球场试试看。OK。那最后的话呢，有一个地方想要做一个小小的补充哦，就是这个当你在打这个 kiss 球的时候呢，其实有些角度是没有办法 kiss 的、哦、那这个角度的话大概是什么样子的角度才有办法 kiss 呢？好比说这样，以这个球形来看，我们想要母球去打一然后去拿二，对不对？我们想要这样子打，但是当你的这个母球很这个角度变成是这样子的话呢，这样就碰不到二号了，对不对？因为基本上呢，这个母球能够走的这个范围呢，打到一号球之后，能够走最薄的路线在这里，然后能够走最薄的路线在这里，所以呢，基本上这个区域是走不到的，所以呢，基本上碰不到二号，除非呢，你的母球大概是在这个位置，有一个夹角出来。这样他才会把这条线呢，才有办法把这条线呢修到这里来哦，才有办法把线修到这里来。所以呢，基本上你的这个 kiss 球呢，也取决于你第一颗球跟第二颗球跟母球的三个球的夹角。OK， 太小，这个夹角太小的话呢，你碰不到；太大的话呢，你也会碰不到，因为它这个会这个白球碰到一号之后呢，它会没有力量往这个方向。它会比较少，比较多的力量都是往这个方向 ，OK， 这个方向比较多都是往这个方向。所以呢，基本上呢，打一号跟母球如果是夹角像这个样子的话，基本上是碰不到二号的，因为它没有那个多余的，应该说多余的这个速度去跑到这个位置哦。因为这个角度的话，它已经太垂直了。那这个角度的话呢，是太小了，它只能跑这个方向 ，OK。
那只有大概在刚刚所比的，大概是这个角度、这个范围的角度呢，才有办法去做打一拿二的一个动作。OK， 好，那这以上是这个小小的一个稍微补充一下，那大概就这样子喽，拜拜。